老公，老公你好厉害啊！来都来了，既然做戏就要做真一点。没事了，洗澡去了。去，去找人看看。哦，这信号被屏蔽了，报不了警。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我收到了一条陌生号码的信息，说这边有非法交易。我想说过来看一看，碰碰运气。没想到，在这里遇到了你，楠楠。你也知道在这里会有多危险，如果你想离开，我随时可以带你出门。韩西洲，我许楠楠不做逃兵，更不会丢下你一个人自己出去。况且我们还有那么多重要的事情要查。好，那你要答应我，万事都以你安全为首。